今仔日阁会上即个陈鸿辉老师先生的台文课。其实旧年有上过啊，毋过就是我阁报名下笔的台文班以后，就发现讲即个陈鸿辉老师真正是足爱出作业、改作业。作业迄个时阵是旧年第一摆上课的，第一摆上这课程的，想讲压力足大的。迄个时阵台罗拼音白话字拢无熟，敢若知影讲有啥物母音、主音，搁一寡声调就基本的。毋过就是讲辅音，搁有拢足生分的，变做讲若写两句话，就爱去查词典，安尼查甲就是若亲像一开始去学英文，写英文作文，就是即种若亲像即种状况，就无就是看英文的文章，有可能第一英文字爱去查到上尾一个，每一个查了，搁毋知影讲迄句在讲啥。当初时写台文的时阵，嘛是安尼。即摆有较熟手啊，毋过嘛是变做讲我去读Twitter 即个网友的台文的白话字啊，嘛是变讲看7分8分，无亲像汉字当然有8分，若中文当然是100%。领一个就溜一眼，就知影写题代表的意思。就是这是熟练的程度啦，就是咱就算无去学中文，咱生活中接触的拢是读中文啊、念中文啊，咱看的物件，咱电脑看这啥物抬头拢是中文字啊，无一个是台文的。变做讲一个看遐熟手，当然就是即个互人感觉讲，看中文就足轻松。即个轻松是伊为着讲环境，搁有讲进前的累积。你叫一个外国人来去看中文字，嘛是共款食力。即摆我若讲去上即个台文班，当然就是为着讲，互家己搁较济练习。有时阵若叫家己去练习，无一寡作业的压力。有时阵要去学台文，无讲班上这团体班的同学安尼，有一个竞争，想讲我这会晓，无安尼就会分担。咱亲像讲平常时若伫食饭啊，就无伫咧听台文，嘛无伫咧听台语，就会去听中国人去讲啥物较刺激的这政治的分析。就是一个人就分担啦。就若亲像讲伫咧厝里上班，就想要体力，无就是去拍游戏，拢会安尼。若讲伫咧公司工课，就会较认真。人就是会安尼，就变做讲我可能就是爱去缴学费，创造一寡环境。其实就是意思就是讲，今仔日若读册会，大家就会准时拢来活过来即个时间、即个空间。毋过若讲私底下，像我有一个
同学，大文班的同学，伊就讲，伊做想要练习讲台语，要找一个台语伴。啊，我嘛有意愿啊。毋过咱两个人吼，都定定吼袂做懒死。到即马无一摆开始约时间，我就知影讲哦，这是无简单的一件代志。哦，若讲今仔读册会，吼固定时间，啊，每一人有即个团体的压力。哦，就算讲今仔伫 Clubhouse 的读台语绘本，吼，有可能有时阵来的朋友，即个房间内底两三只猫仔尔。毋过就变做，因为有即个约定，吼约定，咱会想讲，就是会准时出现。啊，毋过若讲去一个私底下吼，找一个台语伴，若无足强烈吼，嘛无足顺线的即种时机吼。哦，我的经验真正是讲会懒死啦，就袂去讲啊，阮什物时阵若拍字、看字即种无，就是有时间有心情较看。哦，颠倒这就会当，吼，因为就毋免讲约好一个时间，哦，就开始电话就亮啊。哦，真正讲直接用语音，吼，看会着、听会着声音，你爱伫咧现场安尼通话，即种练习有可能爱透过讲一个团体一个约束，哦，举一个例，就是即个活动，就讲好啊，吼，就是逐礼拜六下晡几点，吼，啊，就会歹势讲我就放人瞓觉，啊，毋过若两个人咧私底下，哦，就定定会讲啊，足忝足无闲，吼，有啥物代志？这就是伫线顶的家教，哦，我会选线顶的家教的原因，就是讲，伊若有伤钱，吼，伊就片仔绑落，吼，就会出现。哦，毋管钱济抑是少，因为这一个约束。毋过若讲今仔是私底下去找朋友，讲啊，咱两个绑开讲，有可能伊就会讲啊，歹势安怎？啊，伊讲伊无闲，咱嘛无可能讲啊，搁安尼，无放伊煞，讲啊无啥物时阵，哦，你着会想讲伊第一摆讲无闲，就可能较无意愿啊。啊，你着会讲安尼，惊互人印象无啥物好，吼，因为这著是义务，哦，就变做讲。有时阵就是安尼，哦，有付钱的吼，较会持小，吼，较会连续，吼，较袂长去。若想要趁软啊，吼，想讲免钱的，有时阵是免钱的，就变做讲就一届尔，袂讲有第二届、第三届。除非你著有即个环境吼，你著不时就是出现伫即个环境内底，吼，当然安尼就毋免钱，哦，只是咱即摆的人就是安尼，吼，去面对面去想一寡话题创啥，哦，有可能拢会烦恼足够操烦，想足济，哦，较袂讲。哦，直接去面对面去找对象安尼，哦，去找讲话对象啊，哦，除非讲，若讲做义工去报名义工，哦，这嘛有约束的，这有可能较有法度成功。啊，毋过我即摆就无互家己遐济压力啦。哦，我嘛感觉讲搁重复上一届陈鸿辉的台文班嘛，做有帮赞呢，吼，有时阵就讲，对呢，
我袂学会晓呢，吼，因为这当然就是爱，就算讲吼，伊讲的内容我拢知影，毋过我听即个老师讲台语啊，伊的台语就是顶一个的人讲的，伊袂讲有啥物华语化的问题。安尼我听真正听伊讲话，就知影讲有即个词即个词会当用等等真正足有帮助。毋过嘛是爱讲爱真正去练习莫讲就是定定看台文写台文，这较是讲家己会当做的。有时阵就是讲，若想要啥物环境啊，若想要讲，华语莫遐强势，去望讲即个较正式的场合，大家拢来讲台语，啊无就是讲希望身躯边的人会甲我讲台语，啊无就会定定听着大家对话拢是台语的对话，这种代志家己无法度控制，会生怨叹、怨恨讲怎会安尼啦，去抱怨、怨天怨地，会当做的颠倒我搁懒死做，看讲这Twitter 大家写台文，我一句拢无爱看，我会当怪啥物人？中文就酷酷啊看，因为看中文当然效率上紧，你要捞话嘛上紧，当然啦，因为这都是实手甲青分，就变做讲，若爱讲爱改变即种差别即种差真济，就是会当靠家己尔。我会当做的尽量做，莫讲爱靠别人的，我不时望别人，无法度袂着就定生气，这就是足戆的。我应该是讲家己会当做的、做会到的，就讲写台文、看台文，听一寡较有听一寡台文台语，这当然嘛是家己做会到的。若讲台语，就讲就是找机会，这就是较无遐简单可能就是爱有即个伴。毋过我就是会当讲像即马共款啊，就家己对家己讲话，有时间就哪讲。上重要的是我的态度爱改变，莫一直想讲爱讲啊真好做有台语的开口，就会嫌家己讲我哪会讲啊安尼，调有问题安怎。若会安尼想的话，就变做讲无自在，变一个足痛苦的压力，无法度家己互家己自在。当然，即个心态爱调整，较有可能做，行到较有可能就是会久久长长。若讲一直有足大的压力，真紧可能就会断去啊，因为就想讲，因为会黑白想啊，想讲这世界哪会安尼去怨恨，就是会无法度一开始怨恨，无一开始就是会想要赢过别人，拼过别人，一开始有可能是一个动力。毋过这时间伤久以后，就变做你会感觉
足痛苦诶，因为拼袂过，无就是你想要控制环境，环境无要听你诶，我著毋是啥物会当控制即个世界，我会当控制就是家己诶观念、家己诶想法、家己诶观点尔。我若即摆一直怨叹讲，我讲台语哪会遐有受着华语跳华语砍去遐严重？我去怨叹这无帮赞。我会当做诶，就是不要紧，即摆安尼讲，我著豆豆去调整，豆豆去找一寡词，讲原来会当安怎替换，莫用啥物台语华语诶词，你去翻做台语为安怎？因为你头壳内底无法度用台语来表达，有可能我著只好少用华语诶词，甲华语汉字诶翻译方式甲伊伊诶改音改做台语诶发音，真正即著较笨蛋。毋过有时阵就是因为大家拢华语人，大家华语拢写叫拢百面是听有诶当然就是一开始毋免去怪家己讲我哪会安尼啦，别人安怎即种去想这是加怨叹嘛无必要就是有一个目标，豆豆去调整豆豆练习。有诶人时间足短，伊就有法度成功；有诶人有可能就是爱加练习，时间拖较长，这嘛无要紧哦。亲像讲，我若写故事、写小说作品，我著有可能比别人搁较紧啊。这著每一人天分本底著无相像，有诶人伫遐，有诶人伫遮，著是安尼。